大家好，本期讲解一个外面卖688的喜马拉雅全自动抢红包项目，实时监测，号称一天单号是15到20块钱，包含奖板和教程。项目的原理就是，首先通过红包采集器进行实时筛查啊，哪些喜马拉雅直播间是有红包的，再用奖板进入直播间实现云端调取数据，实时检测数据，前往指定的直播间抢红包啊。设备需求是电脑，需要利用到雷电模拟器。也可以用手机啊，也可以用服务器，都可以啊。还有打码，10块钱一天，支持30个账号打码，有风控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工作室可以放大操作啊，是这个是需要这个卡密，卡密的话是几块钱一个，一机一码啊。本网站提供卡密的详细购买地址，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教程，大家看看，包括脚本的使用啊，如何操作这个教程，配套的软件。还有这个卡密的获取都有详细的介绍，如果想要版权教程的话，还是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比如说是喜马拉雅全自动抢红包，就可以下载版权教程了。